你就把它改成标楷体，啊，标楷体，一般会在中间的位置吧，在这里哈，标楷体，好，把它改一下就好了，好，标楷体，啊，然后这个地方就完成。那行行，好，那这啊，哦，对，右边也要缩排哈，所以右边要怎么缩排？一样的方式嘛，你就直接哈。用这个键有没有？这两个不行，这边都是控制左边的，所以你也只能在这边，在左边、右边的地方输入2就好了。好，确定，这样就左右都有缩排了。不过这边好像，它好像左右有对齐啊，所以这边左右对齐要按一下啊，左右对齐要按一下。好了以后的话呢，哈，再来就是这个地方哦，一样，选取之后也是格式段落要两个字嘛，哈，第一行要两个字。接下来的话，上面这边呢，要一个图。这个图的话，我们要从哪边找呢？一样插入图片，从档案嘛。那这个图的话，就在磁片里面哈，就是那个磁片里面的话，我是放在桌面上面，然后我刚刚那个磁片里面，软体应用哈，也是一样第九题的地方，第九题这个图档按插入就可以了。那这个图档的话呢，在这个地方哈。它一插入之后的话，因为它的高度比较高，我们把它点两下，改成配置矩形，确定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把它缩小。那大小要多大多小呢？我们就看一下前面97页哦，在图形要求的地方有讲到，他说文绕图，插入第三段左上侧高度跟宽度啊，5列跟10个中文字。而且图形必须加2点的方外框，所以呢，哈，这个地方我们就要给它5列，所以这个地方5列，哈，我们要算一下5列，5列10个字，哈，所以1、2、3、4、5，啊，再下一个呢？啊，对。放错位置了，好，那这里的话呢，就是5列，是吧？5行了哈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刚刚好，10个字应该在哪里呢？其实这个好像字都位置不太一样哈，所以没关系。这里的话，我们稍微再过来一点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还差一个字，背哈，差不多成熟。大概这里吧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10个字刚刚好。最后的话要记得加一个所谓的框线，框线呢给它黑色的，然后它要几个 PT 呢？它要2 PT，所以呢哈，这个地方就要直接改成2 PT，就2点的哈，外框线。这样的话呢就完成这个啊，不过它的线条好像不是实线，它是。虚线嘛，哈，所以在这个地方要选择一个虚线的样式。其实你只要看答案就知道说你要用哪一个，一定不会做错的，啊，一定不会做错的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往下哦，相较于，所以这地方的话呢，这一段哦，我们把它选取起来。那有的时候中间哦，有的你在选取不好选，我是建议你怎么样，移动到这个线上面点一下，有没有？它就边界就会不见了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地方哦，边界有没有就会隐藏起来了，就是页首跟页尾就不见了，这样的话会比较好选，有没有？比较不会说哎还要跨2页哈。那选取之后的话，它这一段呢也比较简单，格式只要做什么呢？第一行2个字元就好了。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在下一段是选取之后的话，它有什么设定呢？标楷体有没有？然后底线还有没有什么？没有了，好，再来的话，进这一段的话呢，它第一行好像有2个字嘛，这个有的哈。再来的话，它是加什么呢？框线，所以格式框线及网底方框。那这个框线呢，哈，它应该差不多1 PT 左右吧？它这个地方不知道有没有，应该是没有讲说要，不过看起来是在1 PT 左右，1 PT 哈。好，按一个方框。那网底的部分的话，它也没有讲多少，不过一般都是15%灰度值，按一个确定就好了。
好，那这样子的话就有一个，不过好像感觉有什么不一样呢？斜体有没有？所以就加一个斜体嘛。好，所以你会发现答案就在这上面，你只要比对就做得出来了哈。再来的话还有什么？少一个表格。那这个表格的部分呢，我们就直接从哪里找呢？从那个也是磁片里面 table 里面就有这个资料了哈。那这里的话，当然比较好的方式是，我上个礼拜有讲过，你可以哈把这个表格做好之后再搬过来，会比较不会乱。那我们怎么样做好再搬过来？你可以在这个地方先开一个新的档案，空白的有没有？再把它给我们的这个表格档哦，把它选取起来，复制。那复制贴上以前哦，我是建议你先贴到另外一个表格的下方了哈。那我们先算一下几栏几列呢？一、二、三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所以是几栏几列呢？表格插入表格三栏，对不对？七列，确定就好了，这样就完成哈。这个上面出现好了。那再来的话，我稍微做一个调整。至于多大多小，反正就参考这个解答的这个示例本就好。那再来把下面的地方多按一个 Enter 好了哈，把这个地方复制起来，贴到下面来哈，贴上去。那贴上去以后一定会乱掉了哈。如果说贴上去乱掉，我是建议你有个方法。如果说你不希望哈，它看起来不整齐，有个方法就是把字怎么样，稍微缩小一点点。把它全这个地方哦，字缩小之后的话，缩到大概8号字哦，你会发现哦，它就比较不会这样跑来跑去乱掉。你字可以缩小，再到时候还可以再放大嘛哈。那再来就是把这个部分哦，把它贴上去哈，这个地方可以用移动的方式把它移上去哦，这个移上去，然后这个再把它移上去，哦，这里也是一样。那我是觉得像哈这个日期西元年哈，感觉用自己打的好像比较快一点。这些比较麻烦一点的话，我们可以按 Alt 键哦，再来选取，这个就可以把它怎样搬上去，剪下来。Alt 键按住了吗？这样就可以多选这个范围了。Alt 键按住，再来的话呢，就把它 Ctrl 加 C，好，就复制，再到这边哈，把它贴上，Ctrl 加 V 贴上就好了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就可以把这个需要的资料，那为什么不要剪下来哈？主要是因为你剪下来后面就会整个乱掉了，所以不要用剪的，用复制的。那这按下 Ctrl 键哦，按下 Alt 键哦，